征地补偿，两个评估结果差了一倍。整个下来算1508了，绝对超过3000。协商未果，地铁施工一拖再拖。这个是因为有房子嘛，他当时没拆，我就坐不进去嘛。把我们害死了。给钱嫌少，给房不要，拆迁户状告政府。直接剥夺了啊原告获得这个相关权利的这样一个途径。先于执行，保障的是谁的利益？涉及到国家公共利益，可以申请先行执行。我怎么成了钉子户？今日说法即将播出。难受吧，我只知道他总是要拆的，但是没有一个合理的补偿，我就有点挺伤心的，真的。各位好，这里是今日说法。今天我们演播室请到的嘉宾是中国政法大学的英松岩教授，欢迎您英教授。这位女士姓李，推土机正在推倒的是她家的商铺，正在施工的是地铁工程。李女士因为不满一纸拆迁补偿协议，和政府打起了官司。这官司还在进行当中，可是她家的商铺却被拆了，这是怎么回事呢？2013年10月2日，武汉的李女士得知消息，她家的商铺被划进了政府拆迁征地范围。商铺位于武汉市江汉区香港路繁华地带，是一栋7层楼的底商，当时租给了一家银行做营业点。我担心接下来我的权利能不能得到保障。这间商铺有287平方米，层高5米，是2001年李女士花110万买的。因为地段好，十多年来一直被这家银行租用。李女士和丈夫都是工薪阶层，正是靠着这套商铺每年几十万的租金，她才负担得起儿子在国外留学的费用。那么一副养三代的说法大家都知道，不但是养老还养一家人啊，我上有老下有小。就在房子被征收半年前，李女士刚刚跟银行续签了3年约，租金每年63万。可现在房子要拆，银行不再履行合同，搬到旁边去了，每年63万的租金也就落空了。为什么才建了15年的房子非得要拆迁呢？必须得拆，而且是最小损失。这个是经过多轮规划多轮论证，最合理的，最合理的。这就是我的一个整体车站，这是1号口2号口，这是3号出入口，2号封停，1号出入口，4号封停。这个被拆迁户这一块湘江新村1号封停，1号封停，4号出入口。政府征收这栋楼是因为修建武汉市地铁6号线的需要。地铁公司说，依照规划，这栋楼拆除后将作为地铁出入口和通风口。武汉地铁6号线共计36公里，计划2016年年底通车。作为武汉这样一个人口上千万，又有长江和汉江隔断的大都市，地铁的重要性不言而喻。它是利国利民的好事儿，为人民修地铁，我们作为市民积极的支持，积极的配合。听说要建地铁，周边的房价水涨船高，看得李女士心里不是滋味。李女士期待政府能够给她一个合理的补偿价，但她失望了。政府对他家商铺给出的报价是1508万。我就懵了，我说这个价格哪来的呀？李女士打听到，距离自己商铺700米远的一个已经售完的商业项目，一楼二楼一起卖，2年前的成交价在78万。相邻马路上在售的一楼商铺价格也可以参考。邮递商务所的是10万块钱。10万？哎，是交码还是10万？卖掉了吗？卖掉了吗？全卖完了。哎，都卖完了。你们这多少年产权？商业是40年。40年。住宅是70年。这处商业项目紧邻地铁站，和李女士的商铺距离不到1公里。李女士觉得和自己商铺的地段位置不相上下，市场价是10万每平方米。按这个价格算，他家商铺287平米，再加上原来的装修费和租金的损失，总价应当在3000万以上。远远低于这个我现在要买的和准备买的这种市场的一线的
这个商业门面。哎，也就是说呢，你要缩水。为什么政府给出的报价与李女士调查到的市场价相差如此悬殊呢？专业评估机构他们会按照那个建设部的这样一个房地产就是房屋评估办法，他们严格的按照那个评估标准来做。李女士商铺所在的这栋楼总共有94户住宅和3家底商。区政府解释，他们请专业的评估机构挨家挨户做出评估，评估机构给李女士家的商铺评估价就是1508万。按照他最近一年最高的那个60来万的租金，这样一个评估，他大于25年的这样一个收益。区政府解释，这个1500万不是依据商铺的市场成交价测算出来的，而是根据商铺的租金收益来核算的。李女士家的商铺是商业门面，在我国商业门面的法定使用权是40年，李女士这个商铺已经使用了15年，还余下25年，按照25年租金加上装修损失等，就是1508万。非常担忧，我觉得这个房子拆了以后，我的保障从哪里来？我没法保证我的生活质量。事情至此，双方报价悬殊的原因找到了。李女士预估的3000万是根据相近商铺的市场交易价值来算的，政府请的评估机构是根据租金收益来算的。那政府请的评估机构为什么不按商铺的市场交易价格来算呢？是因为它这个地方的话呢，就是市场的成交非常少。根据规定，评估机构对房产价值评估有多种方法，最常见的是根据市场成交价，需要至少3个交易样本取平均值，如果没有成交价可参考，就根据房屋的租金收益核算。可李女士商铺所在的这条街，自从修地铁的消息传出，就没有商铺出售。那个了解一下，咱们现在这一带那个底商有没有？不缺钱的房子，一般都不会卖出，靠他省的钱用嘛。一般的他房子出租的，他以前买的嘛。租金高。不是租金高，他起码来说比。像别人说的一步望三代吧，这是老话，是不是？肯定铺子越来，是不是这种老这段？周边的房产中介向记者介绍，这条街地处繁华，房租高，没人愿意卖商铺。至于李女士提到的她家商铺附近2年前已经卖完的那个项目，和相隔1公里的底商，政府请的评估机构认为都不具参考价值，他们只能根据商铺的收益来进行估算。相当的不公平，这个现在这种商铺在武汉中环一类，这种70年商业镇，包括还是1层有5米空高的商铺是绝版了。李女士不能理解的是，即使按租金收益，她家商铺是70年的产权，并不是40年，已经过去15年，还余下55年，为什么只给李女士家商铺算25年租金呢？70年产权的一个商业，等于说他能做工商登记吗？像他的这个一楼的这个底商的话，他是作为商业服务业在使用。政府方面解释，李女士家的土地证上写的是70年住宅用地，根本不是70年商业用地。按照我国法律，商业地产产权只能是40年，这应该是当年管理不规范留下的漏洞。现在按商铺进行评估，只能按40年算，要是按70年，就只能依照住宅价格，出来的结果更低。李女士认为这家评估机构明显是偏向政府的，为了给自己讨一个公道，李女士自己找了一家评估机构重新做了一份评估报告。评估我那个房子商铺在那个地段，别人用市场比较法，是93000多块钱一平米，用这个收益法评估是88000多，也就是说把两个一平均，就是89000接近9万，那么这样子我的那个整个的价值应该是2600万左右，把这些补偿加在一块，绝对超过3000。李女士认为这个估值是合理的，但这个结果政府并不认可。他这个结论是他属于一个单方的这样一个行为，没有法律依据，也没有事实依据。政府的法律顾问说，选择拆迁补偿评估机构是严肃的法律过程，像李女士这样单方面选择出来的结果显然没有可信度。当初政府是让这栋楼全部97户业主投票，从12家机构里选出的1家，最后由这家机构做出的评估，这个结果才是公平和公正的。B
被征收户他实际上对这个评估机构不太了解，但是法律就是为了保障他这个权利，就是让他们来选。但是你如果政府来选，他就会认为你有什么暗箱操作啊。这是结果公告，每家的投票结果，包括投票过程，我们都全程摄像，都是公开的。有那个55家投了这个。对对对。还有一些就是。这是那个投票单。每个被征收人就通知他们来现场，都可以参与这个。那他来了吗？他通知他上午9点投票，结果他11点钟来。已经过了。已经完了之后，他就说不行，这个结果他没投。根据法律规定，只要有半数以上的业主进行了现场投票，选出的评估机构就是合法的，评估机构所做的评估报告才能作为政府补偿的依据。有让你去投票吗？从来没有。李女士说，当初她没有收到投票的书面或者电话通知，因为政府当时是将通告贴在商铺的外墙上的，而她很少去商铺，根本就不知道。等听其他业主说起，她连忙赶到了现场，可投票已经结束了，自己的权利被剥夺了。现在叫她去接受别人投票选出来的评估机构，她怎能甘心？她坚持认为自己找的评估机构做的估价更可信。那他认为3000万是他的底线。现金补偿谈不拢，换个思路继续谈。一种就是这个置换房提供了好多处，他都不太满意。拉锯战里，受害最深的是他们。把我们害死了。现在还留给我们的时间很紧迫。我怎么成了钉子户？今日说法继续播出。李女士说，政府征收他家商铺修地铁，他是完全支持的，可政府不能因此而损害他个人的利益，而政府方面认为他们是完全按照国家法律来办的。希望李女士理解，在双方价格无法谈拢的情况下，李女士提出了一个新方案。两种补偿方式，一种就是货币，一种就是这个置换房。因为香港路上没房源，政府在一处新建的保障房项目给李女士找了两处底商，估值1200万，另外加300万现金补差价。李女士到现场一看，心就凉了。这是环建房，或者说是叫经济适用房，甚至连小区里边的商业都没有，就是小区里边有超市啊什么配套的，这个都没有。你说这能做生意吗？小区的居民们跟李女士抱怨，搬过来3年了，小区400多户，因为没有商业配套，生活很不方便。商业还不行吧？现在目前，目前还没开发出来的。那就像商铺的几万块钱还没有说呢，没说是吧？卖了吗？有的说卖，有的说没卖。您估计这里做生意怎么样？那这不是清楚了。我们这里没得卖菜的。没有卖菜的地方。卖菜的，要卖吃的。400多户，400多户。面对我们走哪远？卖菜的。鱼螺、什么子都有。李女士对这个置换方案很不满意。之后，区政府又给李女士找了几处铺面。李女士不是嫌弃地段不好，就是觉得刚开始挖地基，不确定因素太大，都没有接受。提供了好多处，据我知道至少是4处以上，他都不太满意。政府应该是做了大量的这样一个工作。这样一来二去，时间过去了好几个月。经过工作，这栋楼的其他96户业主先后搬走了。到了2014年元月份，这栋楼只有李女士一家没和政府达成协议。这栋7层楼拆的只剩下李女士家的断壁残垣，矗立在马路边。地铁集团他那个大型的那个邓购机架，他去现场根本就去不了，不光这个地方去不了，就这个地方堵到口子上去，他就是周围50米以内都不能进行施工，而且呢，整个居民的出行很危险，整个他就是一个，因为周围全部拆了嘛，他就是一个危房摇摇欲坠。就是2014年年内完成这栋房子的拆迁，结果呢，就这一户，因为我们的正常工期应该来说的话。这一块是要6个月时间，6个月时间做完，还包括要装修、要设备安装，后期的还有试运营。这个是因为有房子嘛，他当时没拆，我就做不进去嘛。地铁公司说，因为这处建筑不拆，地下施工受阻，只能先做地上部分。因为路被封了，周边群众意见很大。这一点感触最深的是紧挨着李女士楼房的这家超市店主。
把我们害死了。为什么？你想他那里拍不到，这里本来是园林，是有路的，那拆不到一直围着我们两年的没东西做呀。啊，就是说如果那个拆了的话，你们这里是可以通行的。我们来给他施工时打听的是那个一拆完以后，小区的门都是都通行的，结果就两天这哎，挨了两年，这两年房子都赚不到呀。超市的店主感到李女士有点自私，他认为政府给出的1500万的补偿，相当于每平米将近50000元，应该是很合理了。对我们这样的穷人来说，我一平已经很高很高了。周边的群众大多不太清楚封路的真正原因，那么他们觉得这个地段商铺的补偿标准多少钱才合理呢？这个不知道。这个地方一楼的话，那肯定是蛮高的。啊，你觉得这个地点还是蛮好的？5万、10万还是？那就不知道了。你看到了，因为他那个市价我不太清楚，所以没有办法发表，没有发言权。对的。即便有人投诉，周边群众出行困难，李女士还是坚持自己的商铺不是1500万能打发的。这时，区政府曾给李女士算了一笔账，如果她能够一次性拿走1500万存款或者做理财，按照目前最低的收益，每年至少也有80万元，这比房租还高，她应该知足了。可李女士还是不接受，政府与李女士僵持不下，最着急的就是赶工期的地铁公司。那这个站点可能就建不成，嗯，这个站点建不成，这条线路可能就要延后开通。地铁公司认为，正是李女士拒绝拆迁，耽误了地铁施工。眼看距离2016年底地铁通车只有1年多时间，事情不能再这样拖下去了。2015年4月。江汉区政府正式对李女士下达了房屋征收补偿决定，这意味着不管李女士是否同意，政府都有权进行强拆。选定评估公司也没让我知道，然后给我直接下了一个征收补偿决定。面对政府的这个强拆的决定，李女士并不接受，她认为当初拒绝在政府的那个评估报告上签字，评估报告就没有生效，政府就走不到强拆这一步。这时，政府工作人员出示了几张照片。他就是用的留置送达，因为他在现场，他不收。他不收，不签字。哎，对，那就把他贴在他的门上，然后整个过程那个拍照，他就必须有两个以上的无利害关系人。我们这个项目就是社区的那个书，就是社区人员两个作为那个见证人。根据规定，送达评估报告有多种方式。最常见的是由业主本人签收，留置到家或者单位也可以。在前面几种都送达不了的情况下，还可以通过张贴公告的方式送达。这个时候，李女士才知道，尽管自己没在评估报告上签字，政府索性就在当地居委会和公证机构的见证下，把评估报告贴在她家商铺墙上，就算送达了。李女士不知道送达的事情，也没提出过异议。过了20天，等于他已经签收了。过程，然后评估完了之后，你如果不服的话，他有2个10天，一个就是10天就申请复核。如果对复核的结果还不满意，你还可以申请就是房地产专家委员会，做一个那个最后的一个审核和这个论证。李女士觉得，这份关系她重大经济利益的评估报告，即便自己没签收，政府也可以留置到她家里或者丈夫的单位，自己都能知晓情况。现在自己对政府公告一无所知，怎么可能去反对？政府这种做法简单粗暴。找个我老公一年四季都不出去，找他一早一个准儿，找我也很好找，只要打电话，我是随叫随到。在接到强拆决定书后，李女士依法向武汉市人民政府申请行政复议，可不久被驳回。2015年10月8日，李女士向武汉市中级人民法院提起行政诉讼，请求撤销武汉市人民政府的行政复议决定和江汉区人民政府做出的房屋征收补偿决定。作为原告获得合理补偿的一个重要证据，也就是这个分户评估报告，是没有直接送达到原告手上，直接剥夺了原告获得这个相关权利的这样一个途径和方法。李女士是以江汉区政府做出的具体行政行为不合法起诉的，因为这起民告官诉讼，李女士一下子在武汉出了名，有些媒体给出了地铁线上的钉子户这样的字眼，这让李女士难以接受。为什么你就不早早的把评估报告送给我，早早的把这个征收决定下来，
那么你给我一点维权的时间，根本不会拖到一五年，更不会拖到一六年。所以这个钉子户，我不是钉子户，我不能说，我只能让大家去评判这个事情是谁造成的。李女士是学法律出身的，她对和政府打官司感到无奈，压力也很大，严重失眠。让她没想到的是，这场行政诉讼审理开始前，江汉区政府以地铁工程关系重大公共利益为由，向法院提出能不能对李女士的房子采取行政先予执行。因为按照计划，2016年3月地铁三眼桥路段地下工程必须开始，否则年底通车将成为泡影。一个是耽误了这个交通，导编的就疏解的那个时间性；第二个，现在他留给我们的时间很紧迫，我们的工期压力大，而且他这块要建，现在必须得同步开建。同步开建带来的影响是什么呢？就是我把整个交通都给封闭掉。地铁的出行确实是拖不得，而且一天都是30-40万以上的这样一个地铁集团直接损失，我还不算其他的这样一个损失。一边是公民的物权，一边是公众的利益。我们也按照先一致性的条件提供了担保。先判还是先拆，这是个问题。处理这个案件的意愿都会大大降低。推土机是否推倒了维权的希望？我怎么成了钉子户？今日说法继续播出。你看这起案件当中啊，区政府和地铁公司呢，他们向法院提出了叫先予执行。什么样的原因可以提出先予执行？那么行政诉讼法呢，单独有一条规定，在这个诉讼当中，对这个弱势这一方，公民救助方面的事情，或者医疗方面的事情，应该给他钱而没给他，他提出来了。行政诉讼法规定，法院如果审查了以后，可以在判决之前，先把这个钱给他，但是。另外一方，因为行政诉讼啊，另外一方是行政机关，行政机关有没有可能提起一个先行执行呢？原则上说不行，但是呢，在一些特别的情况下，比如说是涉及到国家利益、公共利益重大的情况，非常紧急，马上需要处理，在这种情况下呢，司法解释里边说了一点，就是呢，可以申请先行执行，那么要经过法院的批准，而且呢还要报上一级法院批准，非常严格，那才有可能。像这个江汉这个案子呢，其实完全可以呢，等将来判完以后，可以再送最高法院，请求最高法院做一个一般性的规定，这样我想对我们这个拆迁工作有好处。啊，英教授，这些案件呢，你看区政府和地铁公司提出了先予执行，那么是否得到了法院的认可呢？我们来看记者的报道。江汉区政府和地铁公司的这个请求让武汉市中院的法官犯了难。被告之一，也就是武汉市江汉区人民政府向本院提出诉讼中的先予执行，他的理由主要有两点。第一，执行涉及到国家公共利益；第二个，为了避免诉讼周期太长，然后他们也按照先予执行的条件提供了担保。2016年2月25日，武汉市中级人民法院经过审判委员会商议，对这个先予执行的合理性做了评估。被告向本院提交的，在银行的存款是2.28亿，所以说足够。就是假如说按照原告要求的3000万的话，实际上他的担保资金已经绰绰有余了。法院认为地铁项目利国利民，延误一日损失重大，鉴于李女士和区政府只是就征地补偿金额无法达成一致，在区政府征收补偿账户提供2亿多担保情况下，程序上裁定同意了江汉区政府的请求，区政府可以将该争议房屋先行拆除。鉴于对征地补偿先予执行必须慎重，武汉市中院向湖北省高级人民法院报批，这也成为湖北省首例行政先予执行案件。市政就是需要，我个人其实很早就做出了牺牲的准备，真的是。
2016年3月17日，在轰隆隆的机器声中，李女士的商铺被夷为平地。对法院作出这个先于执行的裁定，原告在无奈的同时也表示了理解。但实际上，当先于执行之后，那么政府的这样的议价的意愿以及这个处理这个案件的意愿都会大大降低。李女士一直重申，自己不反对建地铁，也不想当钉子户，只是觉得如果当时政府工作细致到位一点，可能他们更能接受些。毕竟这些商铺关系到他们重大的财产权益，这些程序的瑕疵造成今天对簿公堂的局面。目前本案实体部分还在审理中。英教授，在这一起案件当中，政府部门强调一直在依法行政，而李女士觉得我不想当钉子户啊，但最后就是谈不拢。你觉得这两方面它各自有什么样的原因呢？当然关键的问题就是补偿的这个金额，这李女士这边都觉得不同意。嗯，但是在具体的操作过程当中呢，也有一点小小的摩擦。嗯嗯，这里头比如说这个评估机构按户度做出来这个补偿的这个标准以后，那么你要送给本人呢？对，送达。结果呢，因为他们不在那儿住，那然后请居委会做证明，就贴在那儿，变成一个公告。而这件事情又是涉及到这个权利人的很大的利益。嗯，在这种情况下，你一定要想尽办法把这个东西送到他的手里。嗯，但是现在看呢，显然他没做。这我们就叫做呢，这个程序上有瑕疵。这个程序瑕疵呢，因为你没送达到他本人，他自己也不知道，他自然会产生一种逆反心理。所以呢，在这种情况下呢，我觉得这个程序瑕疵呢，影响了我们这个案件的顺利的进行。嗯，这也是呢，将来我们政府啊，在送达这个时候，在某些程序问题上一定要十分注意。今天这起案件告诉我们，群众的利益要依法维护，这是政府的责任。另一方面，作为一个普通公民，当自己的个人利益与公共利益发生冲突的时候，要有法律意识和大局意识。我们也希望本着这样的原则，这起案件可以有一个圆满的句号。好，感谢您收看今天的今日说法，也感谢英松年教授参与我们的讨论。欢迎大家继续关注中央电视台第一套节目综合频道接下来为您播出的其他内容。再见。